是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灿树台风呢来势汹汹。那现在记者人所在位置就在台东的富冈渔港，那可以看到呢，带你来关心这边目前的情况。可以看到现在虽然现场是没有什么风势的，只是有下起一些间歇性小雨。而因为前往绿岛和兰屿的船班停航，所以在渔港这边呢，候船室和鱼市场都拉下铁门没有开，也没有什么游客。渔民们担心渔船受损，已经把船用绳索绑了起来，一大早就来巡视。台风还没有来，前三天就开始绑啦。啊，台风完还有西南气流啦，还有漂流木啦，所以至少要十天没出海啦。啊，抓鱼人就是安尼啊，好天抓一丝啊，啊，若像歹天就搁开了了啊，没办法。可以看到呢，在渔港这边虽然没什么风雨，但海浪还算相当的大，不断打上防波堤，海巡署人员也不断在附近来回巡视。这边的渔民表示呢，如果下午风雨再更强劲的话，浪可能就会整个打过来，所以提醒民众呢，虽然今天是补班补课，如果出门在外一定要注意自身安全。以上是来自现场的消息，现场是镜头交还棚内主播。